接下来的话，我希望把它改一下，因为如果你 run 啊，每一次哦，你都要自己在那边改啊，本来一改二改三改四，然后后面的话再改，这样感觉好像没，感觉好像这样子并不是很有弹性。所以我如果今天希望怎么样？希望只能够让使用者输入三笔就好了。比如说，就像输入第一笔、第二笔、第三笔的话，那我们其实可以在这边做个改写，改写什么？For 哦，for i in range 好了，OK。range 的话呢，你可以啊，直接输入你要输入几笔，输入三的话就三笔，OK 哈。为什么输入三？因为其实可以注意哦，这三的话其实就零逗点三啦，零逗点三不就零一二，那不就是刚好三笔？所以啊，这个零是可以省略的，所以你写这样子就比较精简，OK 哈。所以以后如果看到写成这样啊，意思就是说我要输入三笔，这样比较好记的哈。那再来的话呢，请你把这两行哈，把它按 tab。为什么？因为反正就跑完之后，最后一次 commit 就好了。这个是确认的意思哦，就说哎，你是不是确定要写到资料库？commit 就确定写进去，所以是跑完之后再确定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当然会有这个跟这个的变数。哎，这个变数的话，我们可以用什么？x 是吧？x 等于什么呢？哎，请输入编号好了哈。y 的话呢，请输入什么？先输入电啊，就这两个。OK，x 跟 y。好，假设这样，OK 哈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是把它放这边，X 跟 Y，对，请输入编号跟电话。那接下来当然呢，势必要把这两个怎么样，把它变成这个 X 跟 Y，对不对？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要把变数放进来的话，请记得哈，那个规则应该还记得吧？就是，把这个字串切开来，所以算号两个，移到中间。串接在中间就加两个，再移到中间加一个 x，这样这意思是说把编号串在中间的意思哦。OK，那这边就这不过这地方好像同学比较容易 confuse 啊，但很重要。为什么？因为很多 SQL 的字串都是会这样串接出来的。那 Y 怎么串呢？Y 就是把这里面怎么样，本来电话号码部分有没有，记得先加两个串号。两个串号意思是说，把这个本来的一个完整的字串哈，变成两个，这个前面一个，这个后面一个，然后中间加就是串什么，串 y 这个变数在中间。OK，应该可以看懂这意思吧哈？然后呢，再去 execute 它，哦，那就 OK 了。所以呢，基本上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如果说我今天执行哈，编号输入三，然后输入02哈，123哈，所以等于是输入三次啦，那我就照它这个指定的格式好了哈，反正我就电话我就大概打一下，然后12345678910好了，这个加一个零就好，好，Enter，这样就输入成功了。那成功之后的话呢，再来我们这样再去那个 SQLite Browser 里面看一下，一样的啊，把它开启，找到这一个，然后你会发现 Browse 一下，哎，刚刚那三笔。哎，就进来了，有没有？OK，所以可以利用。如果说我今天要输入多笔的话，那我可以把刚刚的程式哦做一个改写，有没有？就是加一个 for 回圈就可以了。啊，关键的地方哦，本来这两行哦，它是在哪里？在前面哦，有没有？按个 tab，让它在里面。意思是说我输入三笔啊，当然未来你也可以写成 while 回圈啊，while 回圈就是加个负一吧。也许哎，当它输入负一。那就表示他要离开，OK 哈、哦。那这个地方哦，可能比较容易出错的就是这个串接啦。啊，以后如果说你实在是暂时无法理解的，没关系，你就先记口诀嘛，把那个选起来，算号两个移到中间，加两个移到中间，加一个 x，加一个变数就可以了。这样也是个口诀，这样的方法是保证不会错，因为程式里面最容易出错就是这个 SQL 的语法。这一串哦，OK 哦，以后你们可能会常常出现在错在，他不会错这一行，他会错这一行。这一行是说把上面的那一串讯息丢给资料库执行，那所以错应该都会错在这一行。不过顺便跟各位讲一下，如果将来你实在是不太能够理解这种写法的话，我教各位另外你可以把它改写成用 format 来做。format 怎么做？我复制一下哦，这个把它注解掉。如果你不习惯的，还记得吧？
就是如果你用 format 的话，你可以在双引号，就是刚刚加这一串，有没有？把它变大括弧就可以了。这个有没有？也是把它变大括弧就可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意思就是说，哈，我将来要把 x 放在这一个大括弧，把 y 放在这大括弧，好，然后后面就是加一个点什么？点 format 括弧，然后你只要把 x 逗点 y 这样子的话，结果呢也会是一模一样的，就是把 x 放在这个大括弧里面，串完之后再去执行。那把 y 这个东西放在这个大括弧，有没有？哎，两个方法啊，哦。不过我是觉得两个方法，其实我以前是比较常用上面方法，因为上面方法对我来说并不是什么太困难的，因为可能写习惯的。但是我知道，对于那个初入门的同学，就是说你可能哦这部分不熟悉同学啊，光可能看到上面的方法啊，应该头很痛。那不然的话，我是建议哦，你干脆把下面这个方法学会。下面这个方法真的也应该比较简单吧？OK，应该可以比较看得懂吧？哦，因为其实如果你可以把这个 SQL 的字串接出来的话，以后你再跟资料库沟通就完全没有问题了。啊，其实我发现程式最容易出错的哦，就是这个 SQL String 的串接，因为只要加一个变数，我发现很多同学就挂掉了，好，所以两个方法提供给各位参考。那我有把刚刚我写好的程式哦，放在第45页了，其实就是在哪里，在这，45页啊，你们等下找一下，在这个改写成多笔哈，然后 format 在这里，哦，format 串接，你只要把这一行没有改写成那个下面的那个 format 就可以了，把它注这个啊，这个跟这个颠倒，把它。哦，置换一下就可以了。哦，所以这个方法还蛮重要的。哦，OK，来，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哈。那，当然，坊间的书籍啊，各种写法都有。OK，哦，他绝对不会知道说你到底懂不懂，反正呢，他就给你他习惯的方法。那我是经常就是看到同学的状况，所以哦，想一想，好像 format 是最简单，所以建议了哈。以后你们自己挑了，上面那个方法如果觉得太困难，你干脆记 format 就好了，真的太好用了。所以我一直从那个最刚开始，一直强烈推荐各位哦，一定要把 format 学好的原因就在这里，因为你会用 format，哇，真的很多事情就变简单了。哦，OK，试试看哦。